在疫情的解封之后，许多民众来到花莲游玩，以往民宿业者就有配合的团队进行房间的打扫，但是在疫情期间，民宿几乎没有商机，也就必须解散配合的服务团队。但是在解封之后，民宿业者却找不到之前的服务团队，只好找学生来打工。花莲的民宿业者相当多，在疫情期间因为没有旅客住宿，所以几乎配合的服务团队也都解散，直到现在游客又再度出现，民宿房务人员需要打扫却是找不到人。因为前一阵子疫情的关系，其实每个不管民宿不管是饭店住宿率比较低一点，所以基本上有很多的人员都被 lay out 或者是所谓的暂时停止工作的部分，所以人力有欠缺。那目前来讲慢慢补上来了，但前一阵子真的是人力有点缺乏。来打工的学生表示，这样其实也能够增加实务的经验，而这里薪水虽然不高，但是弹性时间却非常的好。花莲一般的这些打工的行情来看的话，你觉得这个旅宿的这个打工的行情是怎么样的一个，是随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水平呢？我觉得都差不多哎，就看一看就觉得每个就是价钱都差，只不过就是在做的时数上，其实因为政府规定说一定要八个小时，就差不多那个薪水。花莲是观光地区，许多的游客在解封之后相继都会来到东部游玩，对于饭店业者以及民宿业者在人力的投入上相对需求高，旅游大爆发之后能够马上上手的房务人员相当抢手，目前在花莲的房务人力缺口也就相当的多。记者林杰，花莲市采访报道。